先来做个葡萄冰冰，浓缩葡萄汁45米啊，加绿岩茶稀释，倒入冰球模具，小型喷泉来袭，背着你们偷偷冻了葡萄果冻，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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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切，好像毛血旺。咦，我的孩儿们呢？在这呢，一个个不孝子，还得我亲自请下来创造他们。香水柠檬丢，嘉宾捶打，你们是在跳舞吗？有请我的老朋友德心浓缩葡萄汁，线下饮品店同款，来个30米啊，糖浆10米啊，懒得泡茶，茉莉清茶就是个好东西。加两勺自制果冻，冰冰，没有你我可怎么活啊？葡萄爆柠太好喝了，葡萄脑袋都给我做起来，再做一杯给老婆你。葡萄冰满上，这个葡萄冰真的绝绝子，有了它还吃神魔冰淇淋呢，雷碧搭配葡萄冰，我真的爱到不能自己，你爱了吗？明天见。886，夏天吃瓜的正确方式，先选个好瓜，嗯，挺好，对半开。有被帅到，挖掉一半西瓜肉，一直挖，挖到手废就可以了，挖出来的西瓜汁倒出来，留到明年夏天炫，另一半也要挖个球，再打通个小隧道，加冰，加西瓜球，还有运气三件套。炫点我最爱的雷碧，爱了爱了，这气泡声，插上益力多，这味道太夏天了。886，886，自制椰子冻，切切切切。大家好，今天喝的是椰液，不用开椰精也能喝到椰子水，配料表很干净，只有椰子水。0K 糖浆20米，茉莉清茶不卖。今日运动开始，背着你们偷偷冻了椰子冻，究竟我能玩一天？切切切切切切，加两勺椰冻，想把这个小料推荐给外面奶茶店。爷爷好了就差个芝芝了，有粉丝宝子说奶盖容易打发过头，像我这样可以加点牛奶一起打发，喜欢咸口就加点盐吧，加了牛奶多打发一会也不容易打成豆腐脑了，这杯白月光真的是夏日之光，爱死了，咸奶盖加椰子水太降暑解腻了。886，哦耶，听说绿豆提前冷冻一天，第二天再煮容易出沙，确实很快，大概煮了20分钟，加一瓶燕麦奶再煮5分钟，一些做绿豆棒冰，毒死了。剩下的打成绿豆泥，倒入冰格，呱呱，趁他们还没冻成，拆一个新杯杯，我也不想买，但它是奶嘴儿啊，还有小包包和肩带，浅掰下绿色好心情，把它打成傻冰。哎呀，刮墙师傅上线，做一杯绿豆牛乳咖啡，降暑还提神，我必不可少的冰冰，我还要，有条件的加牛乳，咱家没了，最后淋上咖啡液，爱死了，提上裙子换了直音口啊，差点忘了我的棒冰，你一半啊我一半。886啊，靓女你好呀，欢迎收看掰冰现场，夏天没有冰冰真的不快乐，小精灵到，菠萝冰，我是小精精之，原来是你这个小东西，今天就豁你了，老六垫底。你礼貌吗？画眉三小丽，金橘冰请你上班，又是该死的痛经量，1/3气泡水，帅哥开盖，金橘汁满上，零糖零脂，一嘴下去可以少跳几次《本草纲目》，100%纯果汁，酸酸甜甜，爱死了。不爱喝水的人越来越多，饮品博主也是有责任的。3秒泡开的果茶谁不爱？就图你方便，先泡你了。脆波波我爱你，冰冰我也爱你。这块叫柠柠柠柠，四种柠檬我也分不清，反正适合是酸低饮。茶底是绿茶味的，爱死了。整一杯巴普味的，老规矩三件套。
波波冰块气泡水，快来堵住我的嘴。这个过程好治愈，嘿嘿嘿，加个奶盖破分后，这要是有条件，俺一天炫两杯，嘻嘻，给我闭嘴，炫吧，886。有小伙伴问，这种大瓶装一周内喝不完怎么保存啊？有这种一次性制冰袋，让我康康它的使用方法，还是借用老妈的油漏斗，把整个冰格倒满，像这样后，给他来个后空翻，啊，真刺激呀！我们再来一次。刚发生什么事？冻完就是这个样子，用多少就减多少，前前后后够我炫上一把个月了。我爱波波，波波爱我，冰冰给雪王填满，这货胃口真大，泡好的四季春茶给他满上，茶汤不够冰冰来凑，盖盖雪克一下，套上命运的枷锁，时辰一到，吊起来。美女你好，我要开始表演了，有请我们的常驻嘉宾。冰冰还没成型就出来营业，还好隔壁老王见了我点，还送四周备着粗梅膏里头茉莉清茶、望山楂气泡水，直接搭配火锅也很绝，糖浆，准备迎接风暴。Nice， 贴贴，还是老王的粗梅，倒个稀巴烂，抽锅落，打个小奶盖，奶油，会窜稀的 milk， 少许炼乳，加点灵魂。你好像很害怕，我温柔点。霸气山楂没搞定，忘了个山楂，动动，把他们的心串起来。嘿嘿，这不就是某茶那位？喝完的牛奶盒千万别扔，给他安排一剂变形剂，变废为宝了。嘿，锅中倒入两瓶酸奶、芒果泥，这颜色有点那啥，我不说，迅速搅拌均匀，倒入一半酸奶，原味也搞一个，蓝芒狗，好美。再把剩下的酸奶盖上去，这边也一样，饼面放点麦片，你也可以撒点饼干醋，但是我减肥，打入冷宫6小时，你就获得一块比冰淇淋还好吃的水果夹心后期酸奶，冰冰凉凉，太好吃了。原来气泡水冻不成冰棍，今儿冷冻望山楂，一肚子油水想来点酸的。上神棍，打入冷宫一夜，剩下的好望水别浪费，直接喝很刮油，这要是有个小龙虾就好了。整个酸奶加心，40克奶油加炼乳，打发打发，30克酸奶，搅拌均匀。海飞，该出来了。冷宫好玩吗？下一位。人一旦衰起来是停不下来的，冻不成形就是半个吧。希望完整的爱妃能活着回来。完整的那个也裂开了，我不管，裂开也好吃，886。